新华时报10月31日报道，昨天下午，市一中院发布官方微博，称原定于今日开庭的李某某案，因李家新更换的辩护律师张启怀申请延期审理而改日。记者同时了解到，李双江已经生病入院。30日下午，孟哥驾车前往301医院高干病区探望李双江。孟哥在医院里待了一个半小时，回程时神情恍惚，甚至没有注意到红绿灯。据悉，李某某新聘请的辩护人是北京律师张启怀，其是李某某二审的唯一代理人。昨天记者致电张启怀律师，张律师承认自己代理了此案，并多次前往看守所会见李某某，其也确认其向法院提交了延期开庭的申请。据知情人士透露，李某某家提交了一份新的视频证据。李家此次二审开庭提交的视频证据是李家律师所拍摄的视频，视频内容是律师按照整个事件的证人证言将案发现场重新走了一遍，以通过自己的实践来驳斥此前认定李某某有罪的证言。